后来继续来看台铁成功站铁基路段的调查报告也未出来。今仔日佫逼讲，台南的新市甲永康站之间，佫有铁基路断开长19公分，马上封锁抢修2点半钟，才来恢复通车。共这个时间，交通部长林佳龙伫反映，伊讲有按照标准作业定数来处理，但是立委质疑，这届又佫是司机员发现才来通报，安尼代替敢也有救咧？火车当经过台南永康站铁基路断去的所在，虽然暂时还可以当正常来行，但是台铁再一次发现铁基路出问题，也予交通部长林佳龙爱再一次面对立委的质询。它断了19公分呢，部长，这很严重呢。那请问还有人敢搭台铁吗？台铁这种表现实在让人家担忧了。到底这个公司还有没有救了？台南新市到永康站的铁基路断去，同款是司机员有9米尺才发现，第一时间通报了后，站务人员先通知后壁的列车爱减速来通过。结果伫透早7点31分，3709处的列车司机员用目睭看就发现铁基路有断公分的断轨，约19到20。它会影响到行车吗？一定影响到行车，这个是影响到行车，所以我们立刻封锁路线，不让列车通过了。旅客影响到多少人？有400-500人以上了。这一摆台铁唔敢大意，按照标准的作业定数，先封锁路线，再个用较低铁基插鱼尾棒来固定。伫10点01分完成紧急的处置。以5爱半暝啊，角度来进行调换铁基路的作业。今天夜间可以抽换断轨，不会有缺那个料的问题吗？上次有缺料的问题，所以才拖了时间。这一次会不会有缺料的问题？立委嘛批评讲台铁安全使人烦恼，问题拢是同款一项。这一摆好佳在是司机员来发现，今摆要求台铁要赶紧查明养护单位的巡查记录，来解除大家对铁路安全的顾虑。